我们的《我的妈呀》这个节目啦。那我刚看了这个 promo， 现在有一点蛮想念 Mandy 的，那希望他下个礼拜回来陪我喽。好，无论如何呢，我们的嘉宾已经在我们旁边了，我们先介绍一下 Penny。Hello， 好久不见，大家好吗？今天有一点怪怪的，是，然后因为从我们原本是搭档，然后今天就变成嘉宾，我觉得很奇怪，一点都不冷，怎么会嘉宾？是，然后 OK， 很冷啊，这个笑话。好，然后我们的留言板入比呢，他就说 Penny， 很想死你了，么么哒，大家都很想念你啦。我也很想念大家就上来这边做客吧。然后另外一个嘉宾呢，他就是我们今天的小鸟依人的这个代表啦。很好吃的，对，很多水的。是的，他名字呢，其实大家应该有看过他啦，因为上个星期吗？是前个星期他有上过 Rico 的节目，他那个含羞答答的节目，然后呢，他当时是跳舞的，然后呢，他今天呢，就看他特别可爱这样子，我就叫他上我的节目了。然后他的名字呢叫做 Kiwi， 可以跟大家打个招呼。对。而且呢，你刚刚你说他很小鸟依人的时候，我有点惊讶，因为在节目还没有进来我们交谈的时候，我会觉得跳舞的人会小鸟依人呢。他是那种比较斯文，然后比较温柔。这我应该是怪咖了吧？你呢？我喜欢跳舞啊，可是你一看就知道我那种男生一看到我就跑到远远的。会吗？大把人追哦。好了，那我们今天呢也会跟大家聊到啦，就是呢他们这两种不一样类型的女生呢，到底有什么样的差别呢？我们先问一下我们的 Kiwi 好了，那你平时的爱好是什么？就唱歌 shopping， 对，就这样。好，我们问一下 Penny 应该很多话说。我刚刚跟你讲啊，我刚刚已经问了，你还记不记得啊？因为我们之前的时候，我真的不记得。所以你看 Stephanie 还这么快就把我忘记了，我该怎么办？我跟你讲，刚刚呢 Penny 就说，我有说过啊，以前就是曾经主持的那个节目有说过，然后有说过，我就问他哪一集啦。他说：“你一开始的第一集，第一集是真的很久以前，我看应该就是大概1年前的事情了，怎么会记得呢？我觉得我忘记就讲没心，我觉得我忘记是很正常啊。好，我没心你说吧。好了，我刚刚你问什么爱好哦？Sorry， 头脑空白。没心。我就喜欢也是唱歌啊、跳舞啊，然后拍戏啊，就还有就是运动，然后下厨偶尔啦。你会下厨哦？会啊。那我们问一下我们 Kimi， 你会下厨吗？不会。好，因为我在我印象中呢，温柔体贴女生应该会下厨呀。不一定的，因为像她这种小鸟依人啊，只是这样小鸟一下，然后呢，就很多男生自动煮给她吃了。对，这种是最羡慕的，我永远办不到。可能你要办也会办得到啊。那我就先说，就问一下你们的平时呢，得空闲的时候会做些什么？空闲的时候会做什么？我就是有时候会看一下书，然后再不然就是看一些节目，因为现在有开始主持嘛，所以看一些节目，然后让自己可以更加的 improve 这样子。好，那我们的 Kiwi 呢？就上网，就下载一些戏啊。平时喜欢看什么类型的戏？就香港的那种连续剧。本地戏没有看吗？或者是台湾的本地戏没有。因为我们的 Penny 呢，她也是有演本地戏，所以要人家看这样子啦。好，那我想再问一下哦，那你们平时的打扮呢？平时会怎么样的打扮自己？你出门，好像比如说你现在要去 shopping， 然后你就是会用多少时间来打扮，然后再出去？好像我本身的话会用大概5分钟，那你呢？真的假的？5分钟哦？对。就是说没有眼线那些全部都没有，就5分钟。出门而已嘛，很快的嘛，对不对 ？OK 啦，开玩笑的。那我们先问一下我们的 Kiwi， 可能就是可能加买你，可能就是冲凉啊，然后化妆啊，然后弄头发啊，
大概会多久？大概需要45分钟吧。45分钟。其实你很快，真的很快。我出去，我应该要2个小时，我不知道。OK， 眉毛的话是很重要的，眉毛一定要画。画眉毛，对。然后眼睛呢？眼睛那些平时这样随便出去的话就不会。然后粉底也不会。粉底也不会。防晒这些会打吗？不会。不会。就基本的那些facial的东西会。好，就是保养品。那我们的 Penny 呢？多久的时间？我觉得你应该很久了。我还好啦，如果洗澡有加上洗头的话，这样时间会用长一点。因为现在头发长了，要用很长时间去吹干它，真的是很逼切啊。有时候想快把它剪掉算了。然后如果是没有洗头的话，可能因为我平常如果没有工作的话呢，我都尽量让皮肤就是在休息的状态，所以可能是洗澡出来换个衣服，大概是10分钟左右，这样就可以出门了。哇，10分钟啊！因为我不需要化妆啊，我就是让皮肤完全是处于这个休息状态。那如果换一个呢，就是可能要去见人这样子的话，就是说如果去 event 啊，可能去朋友生日啊，那你先说吧。如果我的话，不知道自己要穿什么，要加上挑衣服，有时候我真的是很懊恼。挑衣服我试过挑2个小时，我也是。我站在衣柜前面。对啊，有时候我们会很有灵感，就洗澡出来，然后一进房间之后，就很快就换上，知道要穿什么。有时候为什么我今天却不知道自己要穿什么？我试过，就是在厕所的时候，你就想到了，你已经想到了，然后你去了衣橱呢，找不到那个衣服，这才是烦呐。这样又是，所以可能我衣服没有你这样多，不会说想到然后找不到。是啊，如果是自己要打扮再出门的话，也是1个小时左右。好，那我们的 Kiwi 呢？去event去 party。那一个的话，大概要1个小时半了。1个小时半会比较久一点。好，那我们先要问到他们重点哦，重点就是你们喜欢的男生类型有什么不一样呢？那我们先问一下 Penny 吧，你喜欢男生的类型？性格哎，不是啦，我是想问一下，有不同类型的女生会喜欢不同怎么样的男生呢？喜欢男生啊，我觉得让我要很有安全感是很重要的，我觉得，因为毕竟我现在一个人，可是你很独立啊，你还对，怎么样让那个男生给你安全感呢？独立的人也不代表说不需要安全感。独立的人，有时候也会有累的时候啊，你自己一个人做饭死，然后身边却没有个伴，所以我觉得安全感对于我本身来说是还蛮重要的。然后因为我一个人现在就住在外面啊，然后家人都在 hometown， 所以有时候觉得。Ruby 说 Ryan 怎么样啊？继续说。他太小了，他太娇小了，然后我feel 不到安全感。好，目前来说啦，可能他要壮一点。你刚刚说到，所以我觉得安全感，然后再加上思想方面一定要有一定的成熟度，然后稳重，然后加上事业的方面也是要有一定的基础。事业的方面。OK， 所以要追一个独立型的女生，其实 OK 是有一定的要求的。那不要求说他长得很帅，或者是非常富有，可是基本的这些基础都要打得稳固，这样就 OK。好，那我们问一下我们另外一个温柔小鸟型的小鸟依人型的女生 Kiwi。我的话，对，就什么样的类型的男生？对，就是比较容易追到你，比较容易兴奋幽默，追你吗？幽默很重要。是，我很喜欢就是逗我笑啊，逗你笑这样子的一个男生。好，那如果就是可能他的背景呢，可能他的那个家庭背景啊，这些要有一定的要求吗？还是薪水要有一定的要求吗？没有一定的要求啊，样子的话可以看就好。可以看就好 ，OK， 大家都可以看呐。那我们外面的这个，外面这个阿 K 可以看吗？可以吧？可以哈。阿 K 留言回来，好啊。好，那现在来到6:27分，我们先进一首歌，一首歌回来，我们将会问他追他的男生到底是什么类型的呢？我们现在直接来听一首歌吧。
时间很快已经来到6:38了，依然是有我们2个嘉宾在这里，有的是 Penny 还有 Kiwi 啦。好，刚刚呢就跟大家聊到你们喜欢的男生类型，那就问一下，你们就是其实你们2个的类型也不一样嘛。对你们的男生，我也很好奇，对你们男生类型通常是什么样的？我很久没有被人家追，我已经忘记了。那你就说一下以前追你的男生类型通常会是什么样的男生？所以就让 Kiwi 来说吧，我想一下，因为我我很丢脸。也是可以看的，可以最近的都不错。还有什么别的一些特征吗？就他们都是一个很好的男生，就是他们会都是那种乖乖的男生，都很体贴。好，就是那种乖乖的男生，就是读书的认识的男生，都是一些坏坏的男生，比较坏一点，比较坏的男生比较。好，因为我也是有一点坏。好，虽然是一个小鸟依人，看不出你哪里会坏。你在睁大眼睛说瞎话吗？不可以骗观众哦，观众很聪明的。对啊，他们马上就可以把你的 Facebook 找出来了。对，我现在在吓他。是啊，没有。然后我看一下留言板啦，然后那个郭峰他就是说，他跟 Ruby 说话 ，OK，sorry，然后还有很多朋友一些留言呢，还有 ChatGPT 啦，然后建强也欢迎你们。那我们先问一下 Penny，我印象中追求我的男生都大我蛮多的，大你蛮多的，至少都是5岁或以上。哇，很大哎！那你呢？如果追你的男生会大你很多吗？会大你很多的吗？就近的这样子，所以比较大你很多的人会追吗？是这样子好像阿贝啊，没有啦，就还 OK 啦，就都是大蛮多的，再不然就是已经是自己是当老板之类的。所以本身就是说他们也是算是一个非常独立的一个人才，是吗？在工作方面啦，可是就没有太过深一步的去了解，因为我的人是这样子，就如果我不喜欢，我没有好感的话，我就尽量的会跟他保持距离，不会再进深一步的这个了解，因为我不想给人家误会。是，好，那 Ryan， 你应该有机会吧，因为他好了，开玩笑的。然后呢，其实我这里呢也是有录到一些街访啊，就是在街上就问一些男生，到底他们呢喜欢怎么样类型的女生？为什么呢？其实大家都非常好奇吧，就是说，有些男生可能就会比较喜欢温柔型的、小鸟依人的，有些他们就会比较喜欢很独立啊、很聪明的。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呢？我们直接来看这个影片吧。我会选择2咯，因为多数前女友都是这样咯。OK， 好，谢谢。好，开始啦。然后第一个呢就是聪明独立的女孩子，第二个呢就是温柔体贴，然后又小鸟依人的女孩子，你会选哪一个呢？第二个。为什么？可能有点大男人主义。你说你有大男人主义？对。那你类似遇过这样子的女孩子吗？有。那你觉得有什么样的困扰吗？遇到小鸟依人的女孩子？太依赖了。太依赖了。好，谢谢你。可为什么你会觉得他们幼稚呢？因为因为女孩子的本性就是温柔，如果你跟一个臭屁坚强一点也不会撒娇的女生怕多，这样子你还不如去搞 gay。好的，谢谢。可为什么你会觉得他们幼稚呢？为什么会觉得他们幼稚？所以他们讲了，一个男人成功的男人背后一定会有一个可能为他们付出的一个女人。像那个女人，如果她是那种温柔，什么都不敢去做那种女生，需要靠男人保护的，这样闯大业，这样可以创出我们的第一桶金诶。那这个是我个人觉得，女人必须要聪明一点，然后必须要看长远一点，不要看短暂的东西。好的，谢谢。
我呢，我其实 prefer 两个都是可以的。I choose the independent girl. 我会选择聪明能干的，因为我不喜欢太过依赖的女生。OK。我会选择聪明能干的，因为我不喜欢太过依赖的女生。OK。我会选聪明独立的女孩子。为什么？因为当我出去做工的时候，她可以自己独自在家找东西做，不用没人来烦。好，谢谢。我选聪明又独立的女生，因为她可以不用依赖我，可以自己解决问题。好，谢谢。聪明独立又干练的女孩子跟小鸟依人，6个肉体贴的女孩子，你会选哪一个呢？如果是正常的男孩子的话，都会选小鸟依人后面那一个。为什么？可是他们不会说，他们不独立啊，这样子。正常的男孩子是不希望自己的女朋友会比自己更加的出众，因为这样子会显得那个男孩子，你知道男孩子是要自尊、要面子的，所以男孩子也希望自己会有能力去照顾自己的女孩子。好，谢谢。我会选聪明跟独立的女孩。我会选独立的女生，因为我觉得这样的女生比較吸引我。比較中意溫柔嘅女仔，因為佢比較適合我，跟住得意。我 prefer the first choice 啦，因为如果未来有 family 的话，两个人在一起比较独立的话，这样子对孩子比较好。好，欢迎回到来。刚刚就听到很多一些原因，其实很多还蛮搞笑的。对，有一些是很帅的一些男生。是的。然后我想问一下，那你们会接受一些大男人主义的男生吗？不会。看在哪一个方面呢？在哪个方面？好，那因为他们也是不同类型，我好像一直讲这一句话。那我想问一下，你们如果遇到一些很难一些困难啊一些问题的时候，你们会去怎么样去解决？怎么样去解决？我都是自己可以解决的，我要自己解决。如果真的没有办法之下，可能我的车胎突然间在半路爆了，我真的是没有那个体力可以去更换，这样我就会找朋友帮忙。找朋友啊，再不然就是有认识一些修车的朋友，然后就直接打电话给他。就是这样子。那你呢 ，Kevin？好像他那个情况的话，我会直接就是 call 人来。对，叫救命啊！对，就很多可能自己就是通常自己都很难去解决的问题，都会叫人。是。如果是 Penny 的话呢，自己解决不到，他就会用尽他的全力去解决，然后真的不可以才叫人。好，他们可能就的分别就是一个呢，自己知道自己不能解决，可能那个事情可能就是说没有到知道自己不能解决，还没有去尝试，都会去叫人。然后好。然后这里呢，其实我问到一些有收藏到一些问题啦，就是一些女孩子呢都不太喜欢男生做的，就看一下你们能不能接受这样子。好，第一个问题呢就是能不能接受你的另外一半呢跟你们的就是跟他们的兄弟什么都分享，就分享你们两个的事情，他们可以就是一直分享，所以你们两个的事情，他们就跟他们兄弟啊还是朋友啊分享。你们会接受吗？接受到这样兄弟，如果说是亲兄弟就 OK，这样如果是好兄弟就朋友这样子，朋友的那一种，就我觉得如果把太深入的东西也拿来分享的话，我觉得这样有一点没有私隐的感觉。那你呢？一样。好，第二个问题呢，你们能不能接受就是他可能就是拿他们的前女朋友啊，还是拿什么东西来做比较？看哪方面？看哪方面？看哪方面？这个方面你是 OK 的。我是觉得说，如果他是拿到一些，可能我真的是做不好，有一天真的是惹毛他，而他是忍了很久，突然间爆发，他讲为什么谁又可以？不过可能是他的 ex 我也是认识还是怎么样，然后他就这样子讲的时候，我可能会自我反省一下。自我反省。对，自我反省，然后所以自己能够接受的。是可以接受，不过第一个时间我觉得是会很难过，因为为什么你要拿你过去来跟我比较？可是如果诚实了之后，我觉得我还是会自我反省，一定是有我做不好，他才会这样子拿来说。
那 Kiwi 是完全不能够接受。我不能够接受。那如果真的遇到就我会这样的男生，